前些日子，索尼举办了 PlayStation 合作伙伴大奖活动。自第一代 PlayStation 于1994年推出以来，颁奖典礼每年都会举办。本次主要是给日本以及亚洲地区上的热门作品颁发一些奖项。今年的年度游戏大奖颁给了《艾尔登法环》《原神》两部作品，评奖结果不足为奇。本身奖项是颁发给在日本以及亚洲地区开发，并于评选期间达到全球最高销量以及收入的游戏。合作伙伴奖颁给了《鬼灭之刃》《火之神》《血风坛》《游戏王》《大师决斗》《最终幻想14》《机动战士高达》《战斗行动2》《生化危机村庄》。特别奖颁给了《Apex 英雄》以及《G1 赛车7》，由玩家票选的前五名的作品代表着玩家新生奖。获奖游戏为《艾尔登法环》《地球防卫军6》《迷失》《天堂的陌生人》《最终幻想起源》和《幽灵线东京》。粗略的看了一眼，很多作品都是跟销量以及收入有关，毕竟给索尼分成嘛，年底总应该感谢一下这些财神爷。但是我突然想到，如果是全球范围评选的话，那么索尼是不是应该感谢一下 COD 呢？到时候应该会很尴尬吧。大家好，这里是酒馆，欢迎收看本周的游戏小报。那么首先，北京时间12月9日上午8:30，一年一度的 TGA 将在微软剧院举行，将以 4K 分辨率在全球40多个视频社交和游戏平台上免费直播。本次将展示即将推出的游戏预览，包含新游戏发布和全球首发，以及音乐表演。目前了解到，已经确认的来自包含505 Games 的 Visit Rocky City。目前这款游戏的网站中放置了一个循环的视频预告，视频中展示了一个满月夜晚的水边城市，多架直升机在摩天大楼、棕榈树和码头上空盘旋，还可以听到警笛声，搞得还挺神秘的。此外，颁奖典礼上还会公布万代南梦宫的多人在线游戏《蓝色协议》以及格斗游戏《铁拳八》的最新内容。此外，还有《古惑狼》新作《死亡空间重置版》和《夜鹰》的相关消息。那么传闻呢？还有《暗黑破坏神4》《最终幻想16》以及《星球大战：绝地武士：幸存者》也将在本次颁奖典礼上带来最新的消息。现场来宾将会请到 FF14 以及 FF16 的制作人吉田智树。目前好像还没有公布其他的嘉宾，但是感觉小岛秀夫应该会来吧，最好顺带手展示一下新作品。所以各位，12月9日那一天啊，您还是早点来吧，别卡在8:30。国内各大游戏媒体应该都会进行转播，各位就在那儿看着舒服，就去哪儿玩了。北京时间12月7日星期三凌晨4点，发行商 Deep Silver 和开发组 Dambuster Studios 将举行《死亡岛2》的 Showcase。本次发布会将对游戏的玩法进行详细的展示。北京时间12月7日星期三晚7点 ，Type Moon 将会举行《魔法使之夜》重置版的特别直播，将会带来游戏的最新资讯。多说两句，本次的《魔法使之夜》的重置版将在12月8日登陆 PS4、Switch 平台，并且首发支持中文。《魔法使之夜》的粉丝们可以考虑入手了。微软近日公布了 XGP 12月上旬游戏内容，包含《风来之国》《行尸走肉：最终季》《完全可靠送货服务》《乐高星球大战：天行者传奇》《你好邻居2》《连锁回声》《重金属地狱歌手》《High on Life》《药剂工艺》《风火轮释放》《彩虹比利：利维坦的诅咒》，共11款游戏。索尼互动娱乐也公布了12月 PlayStation Plus 的会免阵容。2022年12月5日至2023年1月2日期间，欧服、美服以及港服的所有会员均可以领取《质量效应传奇版》《生化变种》以及《神圣》以及《创始人版》3款作品。游戏工作室 CDPR 母公司 CD Projekt 于近日公布了2022年第三季度的财报。得益于《赛博朋克：边缘行者》的协同效应，《赛博朋克2077》在本季度的表现极为亮眼，这也让公司创下了有史以来第三季度财报的最佳纪录。具体而言，本季度 CDPR 总收入为5430万美元，其中盈利为2185万美元，并且 CDPR 首度确认，此前公布采用虚幻五打造的《巫师》重置版为开放世界游戏，原版的《巫师》并非开放世界。本次的开放世界玩法也代表着对游戏将有全新的诠释和革新。此外，官方也确认巫师系列将不会成为某一平台的独占作品，玩家依旧能在 Steam 上选购未来的作品。 披社宣布维多利亚3自2022年10月25日发售以来卖出了50万份，维多利亚3也是 披社有史以来最成功的首发游戏之一。世嘉官方宣布《女神异闻录5》皇家版复刻移植版的全球销量突破了100万份。此外 ,PS4 版和本次的复刻移植版的全球销量已经总计达到了330万份。11月28日，十三机兵防卫圈3周年纪念特别活动中，官方宣布游戏销量已经突破了80万。没有玩过的朋友十分推荐，故事讲得好，而且 PS 上通关即白金。卡普空宣布怪物猎人崛起将于2023年1月20日登陆 PS4、PS5、Xbox One、
Xbox Series XS， 并同步加入 XGP。 大型扩展内容《怪物猎人崛起：曙光》则将在2023年春季登陆以上平台。2022年12月16日至19日，卡普空将开启《街头霸王6》的第二次封闭测试，此次测试将在 PS5、Xbox Series XS 和 Steam 平台上举行，并支持跨平台联机。有意愿参加此次测试的玩家可以进入官方网站申请测试资格，而参与过第一次测试的玩家无需再次申请，可以直接进入本次测试。本次测试也是针对玩家在第一次测试中遇到的各种问题进行了修复。世界街霸选手顶尖对决将要在明年年初拉开帷幕。第九届卡普空杯现已定档，将在2023年2月12日举办。本届卡普空杯选手从32名增加至48名选手，总奖金超过30万美元。街霸职业联赛总奖金为15万美元。宝可梦朱紫近期更新了 1.1 版本的补丁，玩家通过下载该更新数据可参加级别对战，并修复了部分 bug。 在公告最后，任天堂表示对目前接收到的游戏问题将继续调查协商对应，对玩家带来的不便和困扰十分抱歉，会认真接受反馈并持续改进。游戏开发商 Moodfish 前几日举办了《原子之心》的完工庆功宴，游戏将于2023年2月21日在 PC、PS、Xbox 平台推出，且首日加入 Xbox Game Pass。本作是一款拥有 RPG 元素的动作射击冒险游戏，玩家将在游戏中扮演特工 P3， 探索乌托邦之梦背后的秘密。下周新游戏部分有超多的游戏发布 DLC。 12月6日，战锤 40K 混沌之门恶魔猎人将推出永恒使命 DLC。 同一天，孤岛惊魂6将会推出全新 DLC 异界迷失，游戏将加入升级通行证，还会引入新游戏加模式，以支离破碎的亚拉为舞台，开启丹尼罗阿斯故事的新篇章。双点校园也会在当天推出太空学院的 DLC。 12月8日，纪元1800将推出新兴世界的 DLC。 侏罗纪世界进化2将推出马奇达统治包。最后，密室逃脱模拟器将在12月9日推出名为狂野西部的 DLC。本周的两部首发加入 XGP 的游戏还是值得关注一下的。第一款游戏就是结束了测试阶段的《你好邻居2》，将在12月6日正式上线。预购的玩家都已经体验了之前的测试版本，这是一款恐怖悬疑氛围十足的躲藏解谜类游戏。游戏里玩家将扮演一名记者，需要秘密潜入小镇，查清楚神秘的小孩失踪案，同时需要躲避数名邻居的目光。整个小镇都是玩家的游乐园，需要玩家仔细观察环境，发现不同的线索，巧妙利用各种道具完成任务，不同行为和决策会触发不同的故事情节。第二款游戏就是回合制角色扮演游戏《连锁回声》。虽然您看上去是一款日式复古 RPG， 但是这款游戏却是由一位德国开发者一个人花费7年的时间开发制作，将以中古世纪剑与魔法、钢铁朋克风的机械要素相结合的幻想世界瓦兰蒂斯大陆作为舞台，玩家将在这座战火不断的大陆上四处旅行冒险，来终结大陆上三大王国之间的常年战乱。查尔斯小火车在之前很多游戏展上亮相过，这张火车脸真是让我记忆深刻，总能让我联想到托马斯小火车，或者像是尼尔里面的艾米尔。后来才知道，这款游戏确实以托马斯小火车为灵感开发，并设计了一个开放式世界来进行探险。查尔斯小火车，这是一款第一人称生存恐怖游戏，玩家将开着一辆旧火车在岛上行驶，帮助居民完成各种任务或从岛上掠夺废品，随着时间的推移完成对火车的改造升级，并用它来对抗恐怖怪物嗜血火车查尔斯。反正从试玩上看，玩家的火车可能是唯一能够利用的载具，并且还可以离开火车到处进行探险。恐怖的点应该是怪兽查尔斯可能随时会出现在眼前，但是应该内容量不会太大。游戏将在12月9日发售，登陆 Steam 平台。 Greetings, welcome to Knights of Honor。 由 Black Sea Games 开发、 THQ Nordic 发行的中世纪策略加即时战略游戏《荣誉骑士2君主》将在12月7日发售。玩家可从200多个遍布欧洲、北非和亚洲一部分的王国中进行选择，扮演一国之主，踏上称霸欧洲之路。游戏宣传中提到了机制浅显易懂、入门简单，并且是一个大战略模式和即时战略的组合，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直接率领军队参与战斗。内政系统方面有宗教、外交、城市建设等游戏内容，建设王国经济，生产有价值的商品，同时确保土地能够支撑麾下的军队。王庭是可支配的重要工具之一，玩家对骑士的选择会大大影响你的能力，并且为你的游戏风格定下基调。游戏同时支持最多6名玩家的多人游戏和各种游戏模式，在合作模式中可以一起征服中世纪世界，或者在团队战中乱斗或者互相战斗。喜欢策略以及 RTS 的玩家可以关注下这款《荣耀骑士2君主》。この
世に二人っきりの兄弟カビュとマヤ。勇者斗恶龙宝藏、苍之穹和天空罗盘，嚯，这游戏名字可是真够长的，咱们就简称 DQ 宝藏吧。本作是一款 DQ 十一衍生的全新番外作品，熟悉 DQ 十一的玩家应该对本作的主人公卡缪和他的妹妹玛雅并不感到陌生。游戏将讲述兄妹俩孩童时代和伙伴们一起进行异世界寻宝冒险的故事。游戏的玩法与 DQ 十一有所差异，玩家可以与众多 DQ 系列中的怪物成为伙伴，并且组队进行战斗。除了战斗以外，还可以通过怪物的特殊技能，使用大跳、滑翔、冲刺等方式去往地图上一些无法抵达的地方，还可以通过怪物的能力寻找到隐藏的宝箱所在位置。玩家可以在地图上建立寻宝据点，将发现的宝物带回来鉴定，通过财富积累来提升团队等级，并且支持外派怪物进行独自冒险。而主线是需要玩家寻找传说中的七龙石，这一听啊就有鸟山明的味道。在探险过程中还要应对强大敌人的挑战。总体来说，这是一款具有 DQ 特色的休闲冒险游戏。目前游戏仅登陆 Switch 平台，将在12月9日发售。好嘞，以上就是本期游戏小报的全部内容。最近天冷了，各位多注意保暖，保持身体健康，咱们有个好身体才能踏踏实实的看 TGA， 是不是？如果您喜欢本期节目，别忘记点个赞或者关注酒馆频道，咱们下周节目见，拜拜。